Hello， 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欢迎收看这一期人超级多的默契大挑战改良版。1、2、3、4，人很多吗？滚！哼，你以为这次的默契挑战很简单吗？你那是不默契挑战。滚！本次的游戏名字为默契挑战之寻找内鬼。在我们4个人当中，有一个搅屎棍，他需要和其他人穿不一样的衣服，并且不被发现。每个内鬼坚持3轮即可获得胜利，就是这么的困难。你们3个听懂了吗？内鬼的顺序怎么定？那当然是抓阄。嘘，我是2号。游戏开始。我先说第一个，听好了啊，白色。这是一道送分题啊，兄弟们，想想最新出的皮肤是什么？但凡不是内鬼，肯定都会选啊！我爱你呀，你爱。你们3个都没有选皮肤的吗？内鬼找到了，没错，就是我哥和慧慧。扯呢！我怎么都是内鬼？血王热度这么高，我要是内鬼，我肯定选冷门皮肤啊！关我啥事嘛？打他！我点错了。好的，不打了。第2个，非常黑的黑色。黑色皮肤一只手根本数不过来，而最知名的就只有赤心熊了。如果灰灰这一轮还换不准，那内鬼肯定是他。卡卡，我的小舅舅。大哥，皮肤啊皮肤，你们2个整裸蛋是哪一出啊？哈，这不重要。现在内鬼肯定在你和灰灰中间，最后一次机会可要好好珍惜。灰色。灰灰用的都是平民皮肤，感觉又不是很像内鬼。如果这次他也选了大灰狼，那内鬼大概率出在另外2个人身上。你好，我爱你，你是我的主。鬼肯定是星星，这灰色大天使咱们1个人都没有啊，直接给他投出去。第2轮，紫色。紫色选什么呢？僵尸博士染色皮是紫色，但是这玩意儿肯定没人选，我要选了那不就暴露了。船长洛洛不错，范特西和灰灰都有，哎呀，太机智了。第3轮，红色，红小豆没问题吧？这都不用想的。这猜个嘚儿啊，这乱七八糟的。咱们再来一次，粉色。粉色皮肤的话不多啊，那只能向下看看了。这个桑拿套装大伙肯定都有。你错了，是你错了。最后一次了啊，好好思考一下内鬼是谁。蓝色。精灵利瑟尔不行，萤草不行，小水母也不行，这些大伙都不全呀。什么皮肤是大家都有的呢？蓝海豚冰冰这个皮肤大伙肯定都有，那么内鬼一定不会选。What the fuck？ 好的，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本期的默契挑战内鬼版到此就结束了。如果各位喜欢看这一类的小游戏视频，奶酪我也会继续更新，麻烦各位一键3连支持一下，你们的热情就是奶酪的动力。不是，奶酪别急啊，咱们一共应该是4轮吧？对，是4轮啊。那你看，第1轮醒醒，第2轮我，第3轮范特西，那第4轮就剩灰灰你了呀，还玩什么？有双重身份的5个蛋仔，你知道他们都是谁吗？第一个，他是小黑蛋，蛋仔派对默认皮肤中的一个，但是他还有着另一个身份，蛋贩子，并且给他穿上休闲条纹衣服，就变成了劳改蛋。如果你在岛上遇到了他们，可千万要注意，一不留神就会第2个，它是淘气丸子，一只可爱的小猫咪但它还被大家称为前期无敌的 JK 妹。如果你在比赛中失误了，那就准备好接受它的狂轰滥炸吧。
早上好，睡妈，睡妈，睡妈。第三个，丛林小子，看似其貌不扬的他，其实有着另一个恐怖的身份——八嘎蛋，并且他还有一首专属歌曲。喝白酒，喝啤酒，喝红酒，喝洋酒。不过八嘎蛋问世没多久，就被官方紧急修改了他的帽子。你们知道这是为什么吗？第四个，吉他手卡罗，平时他只是一个爱弹吉他的蛋仔，召唤他的时候会弹，在岛上会弹，就连进入比赛之后，他还在弹吉他。不过他还有另一个称号——兰陵王，因为他的长相酷似王者中的兰陵王，两个人都十分帅气，并且戴着面罩。那么你们觉得卡罗看起来像一个杀手吗？第五个，好吃懒做懒羊羊，外表超级可爱的蛋仔皮肤，跳跃的时候还会露出一双闪闪发光的大眼睛，整个就一人畜无害的样子。但是他却有一个非常威风的外号懒大王。羊怎么还不回来？一定被灰太狼给吃了。我已经为他准备好了花圈了。兄弟们，你们还知道有什么双重身份的蛋仔吗？我是一个傻蛋，听说长草原团子返场了。哇塞，也太可爱了吧！必须抽一个穿在身上。嘿嘿，蛋币充，蛋币不是很充足。没关系，奶奶老黄了，那小小长草原团子第一轮就给你拿下。早上好，早上好，早上好，早上好。所有系统全部启动，启动，启动，启动！还有这个，嘿嘿，你们看，这长草原团子的冰淇淋不就到手了吗？哈哈，看来这张图真的有用，小伙伴们赶快点个评论，吸取奶奶的欧气。可恶啊！不许吸走我的欧气！哼，算了，我还有一轮的蛋币呢，慌什么？继续。哈哈哈！你他妈骗我是吧？贫僧从东土大唐而来。哎呀，这都是啥呀？你别全让我抽一遍呀！哦，来了来了！所有系统全部启动，启动，启动，启动！还有这个，没关系，没有尤克里里的团子是不完美的啊！对对对，你看看你的蛋币在说话吧。没关系，我自有妙计。我记得垃圾桶这里有，摇车后面也有一点。哦，对了，孔巢穴下面也有很多。嘿，所有人给我站一边！你看，这随便捡捡，蛋币不就够了吗？话不多说，继续抽起来。第一头，哎呀，怎么是个瓶盖啊？你会不会抽？我要这个摇杆。收到，收到，收到，收到！奶奶，你可真厉害，小保底吃完吃大保底。啊呸！我这肯定是草团子，不是，我以后倒立走路。你很有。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哎呀，几个意思啊？刚爷，我怎么天天吃保底啊？哎，算了，无所谓了。看来这辈子想证明一次自己是没有机会了。哎呀，兄弟们，有意外惊喜！虽然吃了大保底，但起码最后一轮省下了100许元币，也就是100块钱啊！白白胖胖，充满希望。哇塞，真的好可爱啊！感觉之前付出的蛋币都值了，赶快用团子打把巅峰试试。放我一马，我是主播，放我一马，我是主播。我们意念合一。防不胜防啊！哟，看不见走位，走位。总的来说啊，用起来手感还是不错的，并且呢，团子是只可以使用指定装扮，所以吃保底和不吃保底都各有好处吧。最后也祝各位想要团子的小伙伴们欧气满满，一发入魂。兄弟们，昨天早上6点上线，居然都被范特西逮到了，然后他坑了我整整一早上啊！所以呢，今天我特地提前上号，4点，我就不信这小子4点还能在线。你好。怎么又被逮到了？哎，没办法，美好的一天从看到范特西结束。不过既然是上分，那就要拿出100倍的精神来。奶奶抱我，今天手感非常好。稳住呀！
哎呦，不错呀，今天还真拿了个第一哈。嘿嘿，士别3日，当刮目相看。哦，是吗？那第2局就让你看看我们之间的差距。我现在脑子有点空白，就很晕。再带地，再睁眼吧。奶奶，你的操作确实厉害，我今天早饭都不用吃了。不是兄弟们，你们说我菜我可以忍，但是范德西这个臭混子居然也说我菜。那么好，决赛就拿出1/10的实力让你看看。喂，啊，我不打了，我走了哈。放，放。Your with 干什么？滚出去！看到没，范德西，这才是你奶哥我真正的实力。我真的无语了，为什么想拿1局 MVP 这么难啊？最近和你玩，粉丝们都说我是混子，是菜狗。哎，别整这词出啊！那行吧，今天陪你录素材，打1局你是 MVP 的素材，好不好？啊，真的吗？怎么，你不想要啊？要！嘿嘿，奶奶你真好，我们继续开始吧。此时我还不知道，这将是我这辈子最后悔的决定。这一把呢，我的状态确实不好，每次都是靠着范特西过关。虽然一路磕磕绊绊，不过也勉强撑到了决赛。新地图呢，肯定是要带泡泡的。奶奶没关系，你带个炸弹仔，我都能带你赢。不是吧？给这小子打出自信了。好，那就让我看看你是如何操作的。没事儿，我有啊，钩爪不是把人勾回去吗？范特西，这把只能靠你了。真的服了，怎么都是泡泡？我们继续，这次我给你超级起步，冲啊！再来，再来。范特西啊，你在令我失望方面从来没让我失望过啊！哎呀，奶奶，你怎么回事？说好的陪我录 MVP 素材画面呢？快起来！不了，我发现有些事情是不能逆天而行的。奶奶，你什么意思？今天你玩也得玩，不玩也得玩。兄弟们，救命啊！我是带不动范特西了，你们快来帮我脱离苦海吧！兄弟们，我是万没想到啊，范特西居然和麻辣毛蛋做了这种事。你们看看粉粉发来的这张图，说是偷拍的毛蛋和范特西。呸，恶心！虽然没有什么可信度啊，但是宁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无啊！这一件事儿必须去找范特西问个清楚。哎呦，这小子还搁这睡呢，直接给他来个下马威！范特西，你还好意思悠哉的睡觉？奶奶，一日不见，一点也不想念。你这怎么突然上来就给我一顿咸鱼炒蛋啊？说，你给我说，背着我和麻辣毛蛋偷偷干什么了？啊，不知道，奶奶。提醒你3个字：照片。好，我懂了。奶奶，那张照片肯定是假的，你该不会相信那种奇奇怪怪的东西吧？苍蝇不叮无缝的蛋，你老实交代，还有一线生机。哎呀，奶奶冤死我了！那天我们在房间真的……等会儿哪个房间啊？哦，原来你们背着我偷偷在房间里面。不是，我想说的是，那天在房间我不是一直和呆呆在一起吗？啊，你还和呆呆有关系？过不了了，这日子过不了1点了。哎，不是，我的意思是我一直和呆呆在一起，怎么会去找毛姐呢？哦，感情是您太忙了呀，那意思就是有时间你巴不得去呢。哎呀，窦和渊呐，你是知道的，咱俩关系情比金坚，我要有那闲工夫，肯定来你房间和你来2局紧张刺激的巅峰赛呀。大姐，你说的话谁信啊？走了，哎，孩子长大了，心不在家里啦。我肯定在几百年前就说过爱你。
别啊，奶奶，我去把毛姐找过来，咱们俩当面对质好不好？哼，随你的便。我的好毛姐啊，现在粉丝那边传出一些我们的流言蜚语，根本就是造谣嘛！你快和奶奶解释一下。这不来还好，现在我怎么越看他俩越不对劲呢？我家宝，哎，不是，范范和我能发生什么？难不成兄弟还能挖你墙角吗？奶奶，你放心好了，我和范范，哎，不是，我和范特西之间是非常清白的。嗯，这怎么听着有猫腻啊？毛蛋，你别跑，赶紧给我老实交代。不就是亲？哎，不是，我俩真啥都没有啊。今天是上分的好日子呀，好日。哎呀，兄弟们，这没有传送，像我这种刚一爱人怎么玩啊？那当然是再邀请一个。兄弟们，今天带毛蛋打排位，你们别看他恐龙蛋，我才鸵鸟蛋，其实我的水平最多就是个鸡蛋啊。不过问题不大，奶酪我一向上分以稳健著称。开局我们先给他一个超级起步，我们自己在后面也不要拉胯，毕竟这个团队赛是看总体积分的，我们要是太菜传送不过去，那就太丢人了。虽然我们现在的位置比较靠后，但是你们看毛蛋的位置还是比较靠前的，我们只需要保持一个传送的身位就够了。你妈！哎呀，兄弟们啊，屋漏偏逢连夜雨，这下真连传送都没得用了。不过越是这种时候，我们越不能着急，一定要冷静处理。哎，可以传送了，直接来到毛蛋身边。这不对啊，他怎么才到这儿了？问题不大，我们这还有机会。晚安，马卡巴卡。成功晋级到下一关啊！相信有了上一次的配合，我和毛蛋会更加默契了。哎，这个汤圆你想干嘛？啊！滚！哇，毛蛋好爆！我们直接开启滚动。这个裸蛋手感不太好啊，兄弟们。虽然我现在落后了大部分蛋，但是逆境更能体现出我们的水平，给你们展示一手如何反败为胜。好的，兄弟们，成功晋级到决赛。奶奶，你这一局巅峰派对漏了多大的漏呀你？这都不重要，既然是带粉丝，我们就要稳健一些，隐身就是最好的选择。能当老六的同时，也有着很好的自保能力。哦，请黑蛋吃一颗糖果。完了，他有弹板，先行撤退，等下一个道具。还追，拿到一个地雷直接转身，再请他吃一颗糖果。我跟你没完，你等着我！你这个黑蛋怎么这么倔强啊？手雷空了，问题不大，他肯定还要追我。一颗地雷直接送走。好险！兄弟们，老六时刻到，一颗手雷没中，没关系，再拿一个弹球。等这个傻蛋走到我们脸上，洗面奶。你妈！这把也是僵持非常之久，目前为止场上一个人都没有淘汰。哎，送上来的小黑蛋是吧？趁热喝。兄弟们，他根本就没有注意到我。哎，对不起。毛蛋那边也是稳定发力，现在场上2对1，稳赢的局，好变相，一刀咸鱼没打飞，再接一个预判刀。举来喽！哇，兄弟们，我们这 CP 组合简直无敌好吗？虽然说我的操作是比较下饭啊，但是你就说这分他上没上吧？